食炒到腰起死了。拄只要来是巴肚腰甲冻袂调哦。我甲卡登的张老板、张董事长，阮一个人当食一块面包啊，所以哦，足拍拼咧走吼。还要搁落尾剩3个外尾的时间啦，还有3个半尾。 3个半尾的时间就是最后关键的时阵。啊，这段时间我等于屏东咧走，我有感受到咱故乡的温暖。因为最主要就是讲，台北这东乡的，拄则我像我讲，外口我足侪朋友，事实有影，外口无党派、族群，不分党派族群。 男女啊，足侪朋友拢我朋友，啊，拢等于到屏东去甲斗友。啊，搁伫屏东内底，我嘛足侪朋友。啊，过去我咧服务屏东人，嘛无分拉力，无分族群，无分阶级，无分汤吃卡啊前辈。啊，所以这边出来支持我啦，平常时讲跨越党派，所以我的主轴是。 跨越族群、跨越党派、跨越男女，我若中选决定，我是要做全民的选择，唔是某一种的决定，我是全民党决定的决定。第二点，进屏东因为我超5个晚会，我演讲超过500场。 啊，我有感觉屏东县的乡亲有一个觉悟啊！我昨参加党部吼，中央党部的6县市的县长的造势活动，昨个主题是干那讲员工年。啊，屏东的员工，屏东正港的是屏东员工年。啊，我讲到尾啊了后，迄中常委啊，我伫遐讲。 屏东县的竞争力啦，屏东县这几年的竞争力，连续2年都是台湾省19个县市里面，我们是排名最后倒数第2名。您长老看到民视电视台都有看，就是屏东县的竞争力。即马伫台湾省19县市内底，屏东县是排尾啊第2名。 敢若赢对，敢若赢南投。啊，有的人讲这是南北落差，这不是南北落差。若是南北落差，咱为什么输台东？为什么输花莲？为什么输台南、高雄？为什么连嘉义咱就输云林、彰化咱拢总输？这不是南北落差，这就是执政以来这段时间屏东无真大的建设。 屏东县目前是所有台湾全国内底中央评定乡善的最穷的5个县市之一了。所有全国里面分成5个财政等级，屏东县、屏东县都是乡善的其中的一环。啊，被评鉴为倒数第2名。 人口从民国91年，民国86年91万，现在只剩下85万，连续12年人口负增长。上面就是人口负增长，人口负增长就是出生的人比死亡的人还要少，这个叫做负增长。所以屏东县目前就是无建设，灾情歹，人口外移。 老人人口留在屏东，老人人口是台湾人口平均老人人口多出2%，青壮人口呢，少年人失业率是台湾各县市的失业率超出2.5%，这就是今麦的屏东。咱拢知影屏东是好山好水，风景秀丽，民风淳朴，巍巍的高山。 碧波万顷的海洋，是足水的一个故乡。但是经过这几年来，台湾尾，屏东嘛是要搁徛尾保水，啊尾啊第2名当然是徛尾保水，所以无起色。
所以这次我会等去参选屏东县长，杨老师讲嘛，学着一个讲，屏东的子弟为了屏东打拼努力，等啊无哪有人讲伫遮做职务员好好，这个时阵应该是快快乐乐食饭，啊食好3日半暝唱歌，啊等下好啊暗暝好啊困的时阵。 那就去车壁一场，一日走10多点钟，不是为了这，为了一个坚持，为一个爱乡爱土、爱故乡的坚持，有一个使命感，希望有机会来为屏东来打拼、来努力。这几年来，行政院中央对咱屏东袂歹啦，咱的前理事长吴景林。 即摆做考试院的院长，这咱来甲伊强。只有屏东人出头，咱拢爱甲学乐，来赞成。第二呢，张宝雅做监察院长，张芳啊是咱屏东人的媳妇嘛，因先生是记长，伫屏东市做伊虎山科的医生，伊做监察院的院长。 即摆是两性平权，新妇嘛是敢若查囝，所以咱屏东敢若5院的院长内底，就占2个，就占2个。啊，即摆行政院秘书长李世川，咱琉球乡的人，屏东县琉球人，农委会主任委员。 陈宝基，本来咱中央会的顾问了，也是理事、常务理事，即摆做顾问嘛。咱潮州树林，好啊，咱这个潘林高乡的人嘛，林港乡的。啊，个陈永仁台北市的秘书长，还个一个最近刚发表的。 迄当时做客委会副主委刘庆忠，是我甲斗推荐。伊当时议长有摕几个名单，请我来看调查了解。刘庆忠是咱联络乡的人，最近先生你敢知影？最近做客委会主任，客委会主委，伫行政院我伫遐咧规划。 我伫遐咧规划，我看做，啊，我伫遐做政府委员，连政府委员拢坐伫较头前。我有遮看一下，几位，3、4位，一个李四川，一个简太郎，一个刘庆忠主委，一个陈宝基主任委，内底20几个内阁的阁员。 啊，孙立群也是，伊无算可以，但是伊算也算袂歹。我来讲就是讲，20几个内底，台湾省这么侪县市，咱屏东县，我伫遐看到有4个可以，阮2个议长，啊无中国国民党的副主席兼秘书长，嘛是咱的前任的会长曾永全，对不对？哦，对啊。所以我就甲大家报告。 不管中国国民党也好，不管行政院这个内阁也好，总统也好，待屏东人不薄，对屏东人真正有特别，有甲咱提拔，有咧重视咱这个屏东。所以这次我等于参选院长，嘛是因为中国国民党甲前交等，嘛是重视讲咱用心。 希望讲我这边等去了，也能改变这个屏东。屏东真的不能等待，屏东需要改变，屏东需要快速发展。所以这边呢，我希望讲，我凭着一个无私心的心，等去选这个。我今年无已经退休啊，商务文化退休啊，我今日食头路，等于领半薪啊。 啊，就退休金袂使领，放入边啊，领超出来迄间。我即摆是领政府委员的时数，我若做着院长，嘛是相常领半薪，安怎领半薪？啊，我相常我的退休金嘛袂使领，啊领院长的薪水。啊，所以呢，要等于有人在甲我讲，
有一寡民进党的朋友，讲你也无伫屏东服务过，啊，你要转去选县长，所以我就甲请教。我讲啊，苏贞昌含我屏东中学含我同班的苏振章，是屏东中学我同学。啊，苏贞昌含我拢大学毕业，高中毕业考到大学，大学毕业，两个拢高考入学，伊去做律师，啊，我去做公务人员。啊，苏贞昌伊转去选县长，你拢无人讲话。啊，话我要选县长，你电台咧讲我的话，安尼讲无公道啦。我有感觉讲，话不了朋友你个人不公道。啊，我举一个较简单的单局伊咱人伊就会使去高市长，啊，简太郎是屏东土生土长的，啊，那袂使选。会使啦。好，还有搁一点啊，谢长廷啊，我会好朋友啦。谢长廷是台北人。伊也无伫高雄市出世，也无伫遐大，啊伊干那户口迁去高雄，啊就会选去高雄市长，啊简太郎土生土长的，袂使做屏东县长，迄就足奇怪啊，对不对？啊就足奇怪。所以有感觉外口咧讲话言论吼，平常心讲拢爱较公道一点吼。啊第二无人讲，啊我即届等去选举是为了要做官，啊有啥官人要做？啊，行政院的政府委员就是阁员的头啊。行政院是安怎组立的呢？行政院的宴会出席的单位头上，7个政府委员，8部2会管，迄宪法规定的8部2会，这就是出席单位。其他的什么农委会、经管会、海巡署、环保署，迄款当然叫做类席机关啦，类席。啊，真正的行政议会就是政府委员以及8部2会宪法。我今仔日我若要做官，我就留伫中央啊，我袂讲倒去做县长，愈做愈少。过去苏家全、苏贞昌，苏贞昌，啊，包括地方事，啊，拢嘛县长做会来中央做部长，做农委会主委。啊，无即摆我请教，请选苏贞昌伊这边主席也选无着，请伊等去选县长看伊会袂，伊无可能转去，苏家全伊嘛无可能转去选。啊，所以我即摆，我若为着要做官，我哪愈做愈少，啊，倒退路对不对？无可能。所以这有大家伫外口咧讲话拢凊彩讲。原来我若为着要做官，我就要行这条路，都要行这条路。只有为着爱乡、爱国、爱屏东、爱咱的乡亲，爱来建设咱的屏东，这是我的志向。在人生，希望走出人生最精彩的最后一条路，最精彩的一条路，希望这个时阵来甲你完成。阿亮好，好，大家咧讲讲是做的重要，啊，但是吼。剩3个月尾，你好来，看这动算啦。啊，咱的乡亲真侪啊，拢等于在甲我斗牛。屏东的选举吼，就是靠啥？在地的票源差不多啦。最后的输赢就是外口这票源等于记袂清哦。输赢就是决定伫咱外口的乡亲去纠结，相差1万票，8000来回，应该最后的结果就是。所以我平常生活我做走，天气最好啦，啊天气无厉害，清茶5个月尾，毋捌啉过烧酒啦，毋捌啉过烧酒，今仔啉一杯来使啦吼。5个月尾毋捌啉过烧酒，散3公体体来愈来愈好，身体愈来愈勇。今年起身体检查哦，10年来身体上用的。讲4个票啦吼，来。好啦，拜托大家啦吼，多谢啦，谢谢。来，你的计划袂？来了，大家好，各位乡亲士大吼，咱有啦不可免俗啦，请大家低笑下咧，咱把那个历史这个讲下去好不？来，我发简单种，我动算哈，啊，我连发3声，大家动算来了哈，来。